黄渤在一次采访中曾说自己没出名之前，身边全是坏人，各种小心机，而成名后，身边全是好人。这句话也在张小斐身上再一次验证。随着《你好，李焕英》上映，票房一度突飞猛进，不仅圆了贾玲的梦想，也同样把一直不温不火的张小斐带上了巅峰，终于让张小斐尝上了大火的滋味。大家都知道贾玲的经历苦，但是张小斐的经历也好不到哪里去。出身贫寒的张小斐自小喜欢跳舞，长大后又爱上了表演。为了自己的梦想，他报考了北京电影学院，和当时的杨幂、袁诗诗成为了同学。也就是他执着朴实的性格，让他受到了不少的委屈。在他没大火之前，有一次拍戏弄伤了眼睛，却被导演骂他矫情。当时贾玲来探班，听到这样的话，把贾玲气得够呛，随后便发文说剧组是泼妇团。那时的张小斐人微言轻，即使遭到谩骂也不敢发声，甚至曾被同学袁姗姗在节目里肆意调侃：你真的太慢了，那不是一般二班的哎！哎，我问你个正经的问题啊，你到底打不打呼噜？我不打呼噜，是你说的。有过类似经历的人应该都能感觉出来，张小斐其实并不高兴，毕竟是在节目里一直强调别人的缺点，就算是开玩笑也会被外界误解。因为明星最注重的就是形象，也许对于袁姗姗来说没什么，但是对于正处于低谷期的张小斐无疑是雪上加霜。后来张小斐也发文澄清自己不打呼噜，本以为这件事就算完了，谁知袁姗姗竟抓住这件事不放，张小斐也拿他没有办法，只能默默忍受。直到《你好，李焕英》上映后，张小斐瞬间成为焦点，袁姗姗立即发文对3年前的事情做出道歉。在捧高踩低的娱乐圈，张小斐的经历恰恰验证了黄渤之前说的那句话：张小斐是如何摆脱喜剧标签的。宋丹丹就曾被贴上喜剧标签，整整15年无戏可拍，直到她下定决心不再演小品，也不上春晚，才重新回到荧屏前。2018年，张小斐参加《我就是演员》时，在个人介绍中表明，来这里就是要撕掉喜剧演员的标签。虽然喜剧带给自己很大的惊喜，但希望自己可以创造出不同类型的作品。曾幻想自己能成为专业的演员，当时作为评委的徐峥也是深有体会。小斐他这种心我特别理解，我也曾经是被标签化为这个喜剧演员。我从一开始很拒绝别人叫我猪八戒，到最后可以非常直面的说，我说我就是猪八戒，猪八戒就是我。这当中有一个很长的一个过程，等到你的能力真正成熟了，等到你真正有了这个机会了，你会让别人看到你的。直到《你好，李焕英》上映后，对于张小斐来说，徐峥的预言便得到了验证。他凭借李焕英的角色赚足大家的眼泪，这才把喜剧的标签彻底撕掉。浮浮沉沉15年，备受冷眼奚落，终于迎来了柳暗花明，一个属于他的时代，或许才刚刚开始。大家敬请期待吧。为了捧红张小斐，贾玲用了9年时间。她不仅是贾玲手下的艺人，也是贾玲的好闺蜜。仗义的贾玲一直在背后支持着她。1997年，11岁的张小斐考到中央民族大学进修舞蹈，小年纪便住进了集体宿舍。从小就能吃苦的张小斐，在老师的严格要求下坚持了下来。4年后，她考进了中国武警文工团，而当时的贾玲也考入了中央喜剧学院，正在为妈妈选错了专业而哭笑不得。幸运的是，她的班主任竟然是冯巩，贾玲心里也舒坦了许多。而19岁的张小斐为了自己的演员梦想，便考进北京电影学院，和杨幂、袁姗姗成了同班同学。当时张小斐跟很多同学一样，毕业后也想成为一名专业演员。当时杨幂和袁姗姗都出名后，她却默默无闻。后来有一次面试，制片人说她的长相有问题而拒绝了她，当时也对她的打击很大。后来张小斐4处试戏，屡战屡败，4处碰壁，直到决心放弃的时候，有一位老师介绍她去中国广播艺术团工作。也许是命运的撮合，在这里她遇见了她人生的贵人冯巩。2012年，贾玲正在为春晚小品《女人 N 次方》寻找合适的女搭档，找来找去一直没有合适的人选。经过冯巩的介绍，贾玲便认识了张小斐。合作结束后，张小斐的纯真朴实的性格被贾玲深深吸引，二人变成了最好的闺蜜。后来只要有演出，贾玲一定会带上张小斐。就这样一路过关斩将，终于在《你好，李焕英》的播出后，让张小斐弯道超车，一度成为1线明星。这么多年几经沉浮，张小斐在喜剧界也算混得不错，可是始终缺少一个大红的契机。这个契机，贾玲给了她。